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奇占卜频道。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所用的牌卡是悉达多塔罗，配上天使与祖先神谕卡、大自然絮语神谕卡还有字卡，总共有3个选项，都是不一样的图画。对应这次的主题，凭着目前的直觉，心中想着温柔的他，当下的你会选择与对方骑脚车、划船还是骑马呢？选好了的话，可以直接点击现在已经准备好了的时间轴。这次要挑的主题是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哦。Hello，给选到第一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次要占卜的主题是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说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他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？抽一张主题牌卡给选到第一组的你，看一看这个人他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，这个人他望得好远哦，他有在想着你们的将来会是怎么样的。虽然他想的好多，但是他什么都没做。他想的太复杂了，他要尝试呢，在各个方面的做考虑的。在想着，虽然你们的感情现在很美好，但是将来如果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发生，会不会就各分东西了呢？他想的太复杂了。他说现在一切都很正面，如果变成反面的情况底下呢，这个感情依然会那么美好吗？你还会待在他的身边吗？他想要一个永恒不变、稳固的一份感情哦。给选到第一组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还蛮复杂的一个心情哦。他想得很长远，想得好复杂。这个人他希望呢，要找的一份是永恒不变的一份爱，一份真爱。无论怎么样的情况底下，都对彼此不离不弃。他在犹豫，他在看你是否能够做到呢？当然没有多少个人这也不是说没有多少个人吧，就是如果他就是想的太复杂了，就是如果一切的正面变成反面的话，这个情况你会那么的对他好吗？他就是一个很没安全感的一个人哦，他想的好多，但是他做的很少，就想着自己也吓到自己，然后什么都没做。看塔罗怎么说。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看塔罗有什么补充？现在的他呢，就是觉得有太多的问题需要去面对。他就是表面看起来风平浪静的样子，你不知道他心里有多么的乱哦。他没有表达很多，他藏在心底不说，期盼着一切不好的事情会引来光明。他还在学习，还在观察哦。他认为你们需要给彼此一些空间，再多观察，多认识一下。但你放心，以目前来看呢，他心中没有考虑其他的人哦，他只想要去尝试，跟你尝试一下，去发展这一段感情。你一切都很好，你没有什么值得挑剔的地方。问题是他想太多了，他就是在过分的去分析你对他说的每一句话哦。你说的一句话，他就想的这会不会是这个原因？会不会是在说那个意思？就你简单的一句话，他会想很多，他过分的去分析。再看，他对你的热情是有的，他也很想要采取行动，但是想着想着
就他心里有很多负面，这个恶魔牌卡有太多负面的想法，如果那样，如果这样，太多如果了，结果他什么都没做。再看多一张，他真的很渴望着可以找到一份稳固的，在负面情况底下都不离不弃的一个伴侣哦。所以他觉得要达到这种境地呢，需要先多认识彼此，而不想太快的去发展这一段感情。给选到第一组以塔罗牌卡来看呢，对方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首先呢，这个宝剑十哦，有太多的问题了，他想的太多了，或许他过去的恋情带给他太多的阴影哦，他甚至可能一度认为自己从此都不再恋爱了。但是你的出现，你太优秀了，你令他就是心中那个静止不动的湖水又起了涟漪。别看他表面很淡定、很心平浪静的那个样子哦，其实他心里好乱的，你令他好纠结的。他会过分的分析你对他做的每一件事，你对他说的每一句话，他都会想是不是那个意思呢？你说的话什么意思呢？所以会想好多。他很需要，他心里是受伤的，他需要得到一些疗愈哦。所以现在的他呢，就是对你就算是有很多的热情，很想对你采取行动，他都克制下来了，因为他觉得还不够认识彼此哦。他想保护他自己，他不想再经历过去那个痛不欲生的那种感觉哦，那个失恋的被伤痕累累的那种感觉哦。他已经死过一次了，他不想再死多一次。然后这个人呢，他觉得你们之间需要再多认识哦，再深入的认识，这样子对这份感情才更有保障哦。但你放心哦，现在他没有骑驴找马的，他没有在考虑其他的对象，他只考虑你一个人。现在有太多的这种负面能量在他的心中，想的太多了，想的太多的负面。他总是想如果不好的事情发生，比如他生重病了，你还会要他吗？他出了车祸断了一只手，你还会要他吗？他想得好复杂哦，他就是渴望着一份不离不弃的永恒不变的感情。看字卡怎么说？给选到第一组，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好想要取悦你哦，把欢乐带给你，把欢笑声带给你。请你爱你自己多一点哦，他对你的爱是无条件付出的，你不用回报他。他不想见到你跟别人在一起，他会吃醋。他在等待着你的一句道歉哦。这一切都对他而言太沉重了，令他透不过气来。他已经想你，已经当成是一个新的爱好了，想你已经成了他的爱好。发现了一些真相，令他好震惊，很难接受。他不知道该怎么去感觉了，他变得麻木了。为了你，他愿意不顾一切的冲向你哦。只要你一个点头，或者是只要你一句道歉吧，给他一个阶梯下台吧。给选到第一组，以字卡来看的这个人，他现在满脑子都想着如何去取悦你，把欢乐带给你，令你更喜欢他，更爱他呢。他说他对你的爱是无条件的，对你的付出都是他心甘情愿的。见到你快乐，他就已经得到了他要的回报哦。所以呢，请你好好的对你自己哦，好好的爱你自己。他对你是很在乎的，所以见到你跟别人在一起，他会吃醋。他对你有占有欲，他不想见到你跟别人在一起，他会胡思乱想，生怕自己失去你哦。也许你做了一点令他吃醋的事情，所以现在他对你冷战哦，他等待着你的一句道歉。只要你就是给他一个阶梯下台呢，他可以为了你不顾一切冲向你，他对你的热情已经多到快透不过气来了，压在心底哦，就是逼自己保持很冷静的那个样子，保持潇洒不理不睬的那个样子。他的心里其实是很乱的，早就想要采取行动了。他好想你哦，想你已经成为他的爱好了。
但发现了一些真相，令他很难接受的。也许你们之间有误解哦，误会了，你跟别人有路什么的，他就会胡思乱想，想得太复杂，想得太负面，他已经变得盲目了，已经多到呢没有感觉了。接着我们看这个中文字卡，来自对方还有哪些心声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一下。因为喜欢你，所以无时无刻都想懂你在干嘛。如果你认为他太烦了，经常问你在干嘛，因为他喜欢你，他才会这么做哦。谁叫你偏偏长成我喜欢的样子？谁叫你令他那么喜欢你呢？我有的我会给你，我没有的我会努力给你哦。他会尽量的去取悦你，对你好。接着我们看给选到第一组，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一下。就让一切顺其自然一点哦，不用太刻意的。再看，以一个比较放开的心去看待哦，别把对方抓得太紧的，令对方会窒息。经常要处于一个自己最佳的状态哦，让自己处于好的情绪、好的心情、好的脾气。再看。别忘了自己的那个初心哦，那个真善美的自己哦。快乐其实是很容易的，像小孩那样子哦，他的快乐是很容易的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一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经常保持喜乐的心，获得幸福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Hello，给选到第2组，感谢你的到来。这家交换的主题是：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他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2组的你，看一看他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，这个人他对你就是想起了，他心中的火就点燃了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不是怒火，放心啊，就是那个爱火，那个热情的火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他觉得自己是被爱的，他很满意跟你所拥有的这一份感情。他对你是没有戒心了，他已经信任你了，你已经成功获取了他的信任哦。他希望这个感情可以往新的方向进展的，迫不及待的让这个感情可以升温。给选到第2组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就是满满的热情哦，想起你就有很多的热情，很多的动力，想要去维护这份感情。他觉得所拥有的这份感情太美好了，他觉得自己是被爱的，他非常满意。这个人他现在对你已经没有戒心了，他可以放下他的那个防备心，他相信你不会伤害他，你是好人你是那个对的人，所以他现在已经做好准备呢，想争取一切机会，让这个感情可以升温哦。看塔罗怎么说？给选到第2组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？看塔罗有什么补充？对你活力十足哦，想要冲向你的那种感觉哦，已经把你看成是他人生最大的追求。就算是以一个不光彩的行为呢，他也是要留住你的。他不管那么多，不管别人怎么想，不管别人怎么看，他就是要跟你在一起哦。他觉得这个感情是稳固的，他要与你建立一个稳固、永恒的爱情。对你的心是非常坚定哦。
他的热情已经憋了好久，不想再憋了，想要大声的告诉你，他爱的就是你，他喜欢的就是你，只有你，没有其他人了。希望这个卡卡停滞不前的感情呢，可以告一段落，然后可以有一个转变哦。他已经不想再这样子卡卡不前的感情了，想要升温哦，想要有一个新的方向。就不知道你怎么想哦，他一直想猜你的心思，猜你的想法，你的意愿是什么？你对这个感情有什么打算呢？不知道如果约你出来玩，找回当初的热情，你会接受他的这个邀约吗？他一直在猜你要的是什么哦，到底你的心在想些什么呢？他想要制造浪漫，想要对你调情。想做正确的事情哦，想要有这张牌卡，他想要更多的人可以知道你们是一对，想要公开你们之间的恋情。给选到第二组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他有一股火燃起来，就是有一个想要冲向你的那个冲动哦，把你追到手的。目前的问题就不知道你要他，你是怎么想的？你是否欢迎他这么做呢？他还在猜你的心思，到底你要他做怎么做？你要的是什么呢？你会不会忘记了他呢？好想要跟你找回过去的热情哦，他担心着你对他的感情会变淡起来，想要制造惊喜，制造小礼物，讨你欢心，讨你快乐，去对你调情，找回当初的浪漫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他不想再玩地下情了，他想要承认，想要公告全世界，你们就是一对哦。他这个人等得不耐烦了，他觉得这个感情一直卡卡的，是时候有所转变了，是时候往新的方向进展了。这个暧昧不前的感情到底要到几时呢？又或者是他觉得你们已经恋爱了好一段时间了，是时候谈婚论嫁了。他对你的热情已经藏在心底好一段时间哦，他觉得是时候呢去把这些话说出来。他早就想对你说你会不会娶我或嫁我呢？他想要对你求婚的这句话，他已经排练了好一段时间了，在心里重复了好几遍了。他觉得是时候说出口，让一切变得定下来哦。不管别人怎么想，不管别人怎么看，他就是要跟你在一起，他不在乎别人的看法了。看字卡怎么说？给选到第二组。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把你与他人做比较哦，他拿你跟别人做比较，他好担心你们之间是否还有第三者呢？你是不是还有其他的对象呢？他不太确定自己是否能够满足你的期望、你的要求，你对他满意吗？如果不小心伤害了你，那绝对不是他刻意的。现在的他担心着你不会接受他哦，所以他就不敢向你前进，怕你还会气消的。请你多点表示吧，他好想要知道更全面的你。每当见到你的笑容，他就融化了。他喜欢见到你的笑，跟你在一起实在太开心了。他喜欢待在你的身边，想要再次的跟你见面哦，想你了。给选到第二组一字卡来看，这个人他说他有拿你跟别人做比较哦，他有拿你跟别人做比较，但是还是你是那一位令他的心会有擦出火花的感觉，他只对你有这种感觉。现在目前他是担心着你心中是否还有其他人呢？你是不是还在三心两意呢？他想要这个感情可以尽早的能够定下来哦，别让他一直半天不掉的担心着你会有一天抛弃他。他现在就在猜你的心思，到底你对他的看法是如何的呢？你满意他吗？你对他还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吗？他自卑的认为，可能他自己永远都无法达到你要的那一些期望与要求。如果因为这样子被你抛弃，你会不会因为这样子不要他呢？
他如果不小心伤害了你，他想要对你说声对不起，他真的不是刻意的，所以他不敢向你前进哦。如果你还在等着他，他心里是担心着，如果他现在冒昧的出现，你会觉得更生气吗？他就是觉得可能你还没有气消，或者是现在你还在忙的，你会觉得他很烦吗？经常出现在你的面前，所以他不敢再采取太多的行动，就是因为顾虑着你的感受哦。而且他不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他想要你多一点的表示哦，他想要看到更全面的你，希望有一天可以跟你见面的，他好想你哦，在你的身边他才是最快乐的自己哦，喜欢逗你笑，见到你的笑容他就溶解了。接着我们看这个字卡，中文字卡还有什么补充呢？可以选到第二组，来自对方的心声还有哪些？有时只是想着你，也会感到很开心哦。想起你，他就开心，是他的开心果。我们说说话吧，就像刚刚认识时那样哦，好怀念过去的感觉。只要真正在意，就会吃醋。他就是真正在意你，他才会吃醋哦。请往好的方面想。接着我们看有什么建议呢？可以选到第二组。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？抽3张一起来看。接受爱吧，你们的感情没问题哦，别那么防备着。这份感情是很好的，没问题的。以一个正面的心去看待哦。如果没有根据的认为对方是坏人的话，就别用有色眼光去看对方哦。也许对方真的是一番好意的去想要对你付出爱哦。采取行动，就是在采取行动的时候，先衡量一下这个结果哦，别乱采取行动哦，先想一想结果的。这张是让自己健康起来吧。当你的心态好了之后呢，你会引来好的人、好的事情哦。先往内修自己哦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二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过一个充满爱的美满人生，快乐人生。还有就是无忧无虑哦，一切烦恼问题都可以更好的解决处理，自由自在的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，拜拜。Hello，给选到第3组，感谢您的到来。这家咱们的主题是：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抽神谕牌卡一起来看。你要问的这个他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？抽一张主题牌卡，给选到第3组的你，看一看这个人最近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好了，以主题牌卡来看，这个人他现在这个狐狸的精神哦，就是他想起你，他觉得你是一个多才多艺的人哦，需要小心处理的一个对象，需要好好的对待的一个对象哦。你足智多谋，你是一个好聪明伶俐的人，他生怕自己做错什么会令你嫌弃，所以呢，他想要好好的去对待你哦。再看，为了这份感情呢，他要用尽最大的努力去捍卫、去保护。希望你们之间过去的那些过节呢，都可以被解除，然后跟你可以保持心平气和、和睦共处下去，相亲相爱过去哦。这个人他非常的珍惜，想要保护，让这个感情好起来哦。他意志坚定的。给选到第3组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
他想起你，他觉得你实在太足智多谋，你是一个聪明的人，不好对付的一个对象。你比起他的前任呢，就你是比较棘手的，就比较难处理的，因为你好聪明，而且你是也蛮多变的，一时一样的，所以现在的他就是想起你就有很大的意志力哦，很大的那个毅力，想要去捍卫保护这份感情，希望接下来跟你都是相亲相爱，可以和睦共处哦，过去不愉快的事情都可以告一段落，他想要解决你们之间的问题哦，或者是现在他觉得遇到了难题哦，他想要小心处理，生怕自己失去你。看塔罗怎么说。可以选到第3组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高塔哦，他心里很不安，他好像有不祥的预感，你是不是即将放弃他了呢？想要闯入你的心哦，希望可以跟你心灵感应。他在很用心的经营这一份感情哦，他想要好好的让这个感情发展到底的，对你的付出是无私的，无条件的付出。他很清楚自己在做些什么哦。他说，既然爱上了你，说过爱你的话，那么就不打算收回去的。遇到难题也要咬紧牙根去面对哦，不想放弃。现在的他很孤单寂寞，尤其如果你冷落他了，他觉得你给的陪伴不够，很想念你带过给他的爱、关注还有温暖。他现在等得好急，好想要冲向你的，去把心里的话说给你听。他认为你对他有误解哦，你依然是他的一切，他的全世界。为了你，他愿意把全世界都给你。只有在你身边，他的日子才是好过的，才是快乐的。你是他的阳光。为了你，他可以就是想捍卫这份感情哦。任何的反对的人呢，他也不管了。给选到第3组，以塔罗牌卡来看，最近对方想起你是什么心情呢？他心里好不安，他觉得你好像即将放弃他，你没有过去那么的关爱他了。到底过去的热情去了哪里呢？你给的陪伴不够哦，他觉得自己被冷落了，好想要闯入你的心哦，去心灵感应，去感受一下，到底你的心里在想什么？你的心里装着什么呢？你的心里面有他吗？他就会想要打探这个事情哦。现在他想要冲向你去向你解释，向你澄清的，他认为你对他有误解的。他一直都没有分心过，他心里始终如一的只爱你一个人哦，你已经是他的全世界，你是他的唯一了。对你的爱是已经到了这种无私付出的境界了，对你付出一切，就算你要他的命，他也愿意给的。当然就是你要了他的命，他怎么跟你长相厮守呢？这个人他就觉得你是他的阳光哦，他没有你是不行的，没有你他活着就是一片黑暗，就是毫无意义的。他说，既然爱上了你，既然已经在一起了，说过了我爱你的这句话，他也不打算收回哦。遇到任何难题，他都会想要咬紧牙根的去克服，给他解决的。他不会选择逃避的那种方式去解决问题哦。希望你也可以见到他对你的这一份决心。看字卡怎么说？给选到第3组，这个人有什么话要告诉你呢？一起来看字卡，他有什么话想说？他无时无刻都觉得你在吸引着他，勾引着他，你是一个很有诱惑力的人。他喜欢爱你，爱着你就是他的乐趣哦。对你付出是他的享受。他已经不想再跟你争论了，不想再跟你吵了。他希望这些破裂的这种情况可以告一段落，然后接下来都和睦共处，相亲相爱。不好的事情他也不想了，他也不想发生了。你对他而言就是他的一切了。
他在等待那个完美的时机、完美的机会哦。他早就想行动了。你的笑容很能够温暖他那冰冷的心。你就是他天空上的星星哦，是最闪耀的、最美的。不知道你是否还在乎这份感情呢？你不像过去那么热情了，你是不是不要他了呢？给选到第3组一字卡来看，这个人他说他依然觉得你是那么的有诱惑力，那么的有吸引力哦，他无时无刻都深深的被你吸引着。他喜欢爱你，对你付出爱就是他的一种享受。他已经不想跟你争论争吵了，过去的就让他随风而去吧。他希望接下来都跟你相亲相爱的。他说：“亲爱的，一些不好的事情呢，他也不想发生的，就请你给他多一次机会哦，请原谅，多多包涵。你已经是他的一切全世界了，请不要那么的残忍的去抛弃他，不要他了。他早就想对你采取行动的。”他在等待最佳的时机，他其实也是坐不住了，他其实也是迫不及待的向你前进了。毕竟在你的身边，他才能够感受到温暖。你的笑容就足以令他那冰冷的心变得温暖起来哦。你就是那么的影响着他，你是他天空上最闪耀的星星，指引他一条道路，令他找到人生的方向。你已经是最美、最帅、最亮丽的一个存在了。不知道现在你是否对他还有感觉呢？你还在乎他吗？你好像对他好像这个感情，他觉得好像要也不要也可以，不要也罢的那种心态，他好担忧啊，他心里很不安。接着我们看这个中文字卡，来自对方还有哪些心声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一下。走了就别后悔哦，希望你再考虑一下，如果你离开他，你再想一想哦，确保自己不要后悔。他想要用这个方式去挽留你哦，只要喜欢你陪在我身边就是幸福，只要喜欢的你陪在我身边就是幸福哦，只要有你在他的身边，你什么都不做，你只是待在他的身边，他就是幸福了，就感觉到幸福了。大胆一点，反正这个世界我们只来一次，不是吗？我们只活一次哦。接着我们看这个建议牌卡有什么建议呢？抽3张一起来看。给选到第3组，面对这种情况有什么建议呢？好了，这张牌卡是要你多一点的考虑哦，想一想后果，想一想，再多想一下哦。你与对方过去的甜蜜，难道你忘了吗？如果真的要分手，走了就别后悔哦。跟对方说的话，再看，示弱不是弱者的一种表现哦，就让对方知道吧，你是不能没有他，你是需要他的，就把你的真话说出来吧。如果你是男生，掉眼泪不是弱者哦，要掉就掉吧。再看还有什么呢？爱是很重要的，多点的表达爱哦，哪怕只是小小的一个举动，就足以温暖对方的心哦。好啦，这就是给选到第3组的牌卡分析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希望你喜欢。看有什么祝福语呢？祝你与对方的感情变得更加的稳固起来，还有呢，相处起来满满欢笑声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如果喜欢，请不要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留言哦。拜拜。